陈东创作的《遮天》，后期制作小白菜。第230集。好强大的灵物，你是送宝给我吗？姬家明素吃惊，而后露出喜色。这个级别的武器他都不曾拥有，对方不过一个少年而已，却身怀异宝。能收取的话便送你了。嗤的一声，金书擦着他的身边而过，险些斩中。姬家明素不说话，掌指震颤，不断地击在金书上，想要将其击下收取过来。叶凡暗暗估量，对方的肉身确实可怕，修了3个秘境后早已是脱胎换骨，不过比起他来还是差上一些。看到这里，他心中大定。就在这一刻，姬家明素冷笑，施展大虚空术，化成一缕黑烟，一下子扑杀到了近前，寒声说道：小崽子，你太得意忘形了，近身搏杀你，看你怎么逃。他很自信，这样的距离内叶凡无法逃脱，必死无疑。叶凡祭出金书不过是试探对方而已，早已料到对方会袭杀过来，等的就是近身搏战的这一刻。他没有避退，金色的拳头直接迎上对方唯一的左掌，势猛力沉，像是一柄万钧重的大锤砸了下来。砰的一声，姬家明素如遭雷击，满脸不敢相信的神色，接着神情痛苦无比。咔嚓一声，他清晰地听到自己的左手骨断裂，完全变形。此刻整条手臂都在发麻，身子如被抛出去的石块倒飞而去。他非常果断，没有任何犹豫，施展大虚空术就要远遁而去。在这一刻，他深深体会到了邪门这2字的含义。一个少年而已，修为远远的逊色于他，却这样的古怪让他连连吃大亏。可惜呢，叶凡早有准备，不给他机会，那尊鼎已祭出，化成1米高，镇压而下，天穹都在轻轻的颤抖，紫气像是被蒸干了，那里成为了一片真空。大虚空术失效，姬家明素被头上的鼎镇压住了，他的身体嘎嘣嘎嘣作响，浑身的骨节在震颤，莫大的压力让他难以承受。咔嚓一声，他高举的左臂最先崩碎，直接化成了血雾。而后他的头盖骨出现裂纹，面目狰狞，颤声说道：这是什么鼎？万物母气元根祭炼成的鼎。叶凡站在不远处回答：什么？他神色变化，震惊无比。一缕玄黄可压碎一道山岭，这么多。一缕万物母气确实可以压碎一道山岭，不过成鼎之后，叶凡还发挥不出那样的威力。他若是有足够的神力，这尊鼎就是不烙印上深奥的道纹，也足以让他纵横天下了。洞穿天穹，击沉大地，蒸干大河，不在话下。可惜万物母气成鼎，返璞归真，彻底内敛，仅仅沉重无比，没有表现出实际的恐怖。咔嚓一声，姬家的明素难以承受，又有多处骨骼裂开，面色变得惨白。万物母气元根祭炼成的鼎实在是太恐怖了，叶凡也不好受。那尊鼎像是个无底洞，源源不断地汲取神力，很难满足他。尤其是眼下镇压这样一位强者的情况下，所需神力更是浩瀚了。仅仅片刻间，他已经喝了5口神泉，不然多半支撑不住了。老东西，你赶紧上路吧！叶凡咬牙，一边催动神力，一边在虚空中迈步，沉重的脚步让空间都似乎塌陷了。砰的一声，他终于来到了近前，右腿横摆，猛力踢出，姬家明素当场大口喷血，胸骨塌陷，震飞了出去。轰的一声，那尊1米高的鼎缓缓地镇压而下，姬家明素再也没有力量阻挡，浑身崩裂，当场化成了齑粉。最终
什么也没有剩下，仅有的一点血雾刹那间被紫焰蒸干，那件避火宝衣更是灰飞烟灭，没有残存下点滴。叶凡对这尊鼎越发的喜爱了，古朴无华，威力绝大。修了3个秘境的强者一旦被镇压，也要吃大亏。唯一不足，耗费神力过巨，实在让人无法承受，而且难以示人。若是让人知道此鼎是由万物母气元根铸成，将会引起轩然大波。叶凡很想守在第6层火域，等待机会进来探查，将其诛杀。不过他没有冲动行事，现在所要做的是暂避风头。姬家大人物被乌鸦道人斩杀，必然会引来狂风暴雨，火域绝对难以安宁了，他必须要先一步撤离。孔雀王打死姬家一位太上长老，惹得姬家圣主与瑶光圣主联袂出手，打进西峡山脉深处。如今又一位大人物陨落，恐怕这场风暴将会更大。可以说，在这一刻，他不是神王，堪比神王，威势慑天。在其身后有6、7名老者跟随降落，地上血液早已干涸，头颅与躯干分开，没有残灵留下，灭杀得非常彻底，纵然他们法力逆天，也无从相救。10几根乌黑透亮的羽毛无规则地插在地上，将尸体包围，这是骸骨没有被紫焰焚毁的原因所在。一位年岁极大的老人，这是白色的寿眉长达半尺，当时就皱起了眉头。火压神羽，坚如精铁，烈焰难容，这些是修行超过1000年的老鸦褪下的羽毛。在场几位老者面面相觑，其中一人思索了一会儿。1500年前，南域有一个乌鸦道人，法力深不可测，后来莫名失踪，至今未现。姬家圣主拈住一根乌羽，在手中弹了弹，顿时发出锵锵之音，如神铁在震颤。一位太上长老顿时变色，这个老妖魔寿元将近，但修为却越发的恐怖了。不管他是谁，无论他多么强大，只要寻到，都要诛杀。姬家圣主语声冰寒，杀气弥漫四野，双眸开合，2道光束绚烂夺目，如绝世利剑横扫火域。不过半年而已，姬家连续折损2位太上长老，这对荒古世家来说是奇耻大辱。本应君临天下，气吞山河，然而如今却被人连连挑衅。到了现在，孔雀王依然逍遥尘世间，没有被斩灭，现在又出了这样的状况，若不能立威，姬家何以面对天下呢？这一日，南域震动，姬家昭告天下，必杀名单上再添乌鸦道人这一名号。东荒南域所有修士皆惊，这半年多来风波不断，从来没有真正平静，如今风云再起。对于很多人来说，根本没有听说过乌鸦道人这个名字，但是各派的太上长老得悉后莫不变色。一股巨大的风暴席卷南域，姬家动了真怒，誓要立威，让很多门派都战战兢兢，生怕被席卷进去。狂澜怒起，南域大动荡，比上次还要甚。叶凡远离火域后，在这段时间里听到了不少消息。半年前，青铜仙殿沉入东荒大地下，就此失去影迹，与他共消失的还有数十位老人，都是寿元将近，再无法续命的强者。这预示着又一个时代落幕，东荒一下子少了数十位绝顶人物，青铜仙殿是名副其实的强者坟墓。不过这并不能说明东荒经历了浩劫，生老病死是常态，要不然这些人在最近几年内也会相继作化。
东荒实在是太浩瀚了，连有多少国度都数之不尽，少了几十人而已，根本无多大影响。另一则重要的消息是，孔雀王法力滔天。当日，瑶光圣主与姬家圣主联手，也未能将他与青椒王留下。他们带着妖帝后人，已前往东荒北域。